我只不过随军1个星期，队长老公就用完了1年小雨伞的量。领导老婆忍不住握住我的手说：“弟妹跟了这个糙汉子，真是委屈你了。”我却强压着隐隐上扬的嘴角，在他同情的目光下进了屋。我有个秘密，我重生了。上一世我就是因为受不了糙汉老公的又大又久，结婚当天就分了房睡，自己一辈子不准他碰，甚至他死前我都没去看他最后一眼。直到我整理遗物时，翻出了他厚厚的日记，入眼的第一幕就是我终于娶到了最爱的姑娘了，她真好看。我愣住了，那个高冷严肃的糙汉居然爱了我那么久。明明结婚时他那么冷漠，直到生命最后一刻时，我都没想明白，我这样的人居然也有人爱。如果能重来，我想亲耳听他说出来。再次睁眼，我回到了48年前，我和那个军属大院的糙汉结婚那天。前世我是个伏地魔，一生无儿无女，拿婆家的钱财和资源给弟弟和侄子买房买车，并立下遗嘱，我死后将所有财产给侄子继承。当我病重躺在病床上时，哲却无情地拔掉了我的氧气管。临终之时，我想起了那个早早离世却把所有财产都留给我的男人。嫁给他的那一年，我在顾家做天做地，闹得顾家人仰马翻，还把顾家的东西尽往娘家搬。几年后，他牺牲了，尽管我做成这样，他的遗书里却还是留下遗言，抚恤金都留给我。很抱歉耽误我这几年的青春。我躺在床上思绪纷乱，天早已经黑了，顾隐年却迟迟不进房里来。半年前，我不情不愿嫁给顾隐年，为了不跟顾隐年圆房，我大冬天直接把自己冻病发高烧，顾隐年就因紧急任务归队了，所以我跟他之间什么都没来得及发生。顾隐年是个很聪明的人，我的心思在他面前一点也藏不住，知道我不愿意，所以上辈子的这一次探亲回家，他是找理由跟我分房睡的。这一世他还会这么做吗？我心里细细一算，距离他牺牲的时间只有4年了。如果这辈子注定还是这样的结局，那这几年里我不管怎样都要好好陪陪他。思来想去，我心里一横冲了出去。顾隐年在冲澡，我知道就在猪圈旁的冲澡房里，我听见哗哗的水声了。我深吸了一口气，给自己壮胆，然后直冲过去，推开了那个歪歪扭扭毫无防备作用的门，然后我的眼睛就直了。顾隐年迅速用毛巾将自己裹了起来，出去，冷冷的一声呵斥，再命令我来拿你换下的衣服。我不争气的红了脸，随手把他的衣服拿上，落荒而逃。出门的时候手臂还撞在门框上，撞得我剧痛。回到房里，我一颗心还在砰砰乱跳，眼前尽是他身上的小水珠在他古铜色的皮肤上乱滚。我嘤一声滑进了被子里，手臂再度一痛。他回来的时候什么也没穿，但用一块旧旧的布把自己裹起来了。我看着那块布，莫名觉得有些失望。他却黑着一张脸，冷着声音道：“你把我的干净衣服拿走了。”我当时心里眼里全都乱成一锅粥，哪里顾得上是干净的还是脏的，本来就是借口，但不能让他占理。谁让你凶我？你一凶我红着眼，湿润润的，一副委屈极了的样子。顾隐年一时语塞，拿上衣服又出去了。再回来时，已经穿上了裤子和背心，军绿色的背心，手臂和肩膀都露在外面，残留的水珠顺着肌肉的纹理往下淌。我看得失神，直到他走到我床边站定了，才恍然回神。他看着我，微微眯了眯眼，似乎在思考。我的呼吸都凝滞了，上辈子没有这一出，空气里忽然全都是潮湿的水汽，堵得人喘不过气来。你啊！我刚想说话，就感到自己的手被拉了起来。他忽然问：“痛？”突如其来的低沉的压在喉咙里的声音打断了我乱七八糟的思绪。没痛也要虚伪的咬紧牙关，但显然他不信。不知他从哪里弄来红色的药水和药棉，拖着我的手给我细细把伤处都涂了一遍。药水凉凉的，刺激一下伤口，可真疼啊！我疼得咬紧了嘴唇，五官都皱到一起了，也不吭声。他淡淡的瞥了我一眼，语气冰冷道：“自找的。”说完他就松开了我的手，将药水什么的收了起来，准备开门。眼看他又要出去了，我急得大喊：“你去哪里？”他被我喊得错愕，回过身来，我呛道：“你为我想过吗？你不跟我睡一个房间，你妈知道了会怎么说我？”男人肯定的说道：“妈不会。”我一脸不高兴的说：“他当着你不会，你走了后呢？我不管，你今天走出这个门试试看。”他似乎有些无奈，但终究还是没有走，只是从柜子里取了被子，打了个地铺，一声不吭的躺下了。夜死一般的寂静下来，听见自己慌张凌乱的心跳声，我觉得我不想再这样下去了。我按住狂跳的胸口，直接小声尖叫一声，跳下床就往他的地铺奔去，并且顺利的和他挤在了一起。他猛地坐了起来，黑暗中的眸子闪动着兽一样戒备的冷光，呵斥道：“干什么？”像是我做了什么错事，审问的语气。我整个人都是抖的，脑子却转得飞快。我指着自己的床，有老鼠。他起身打开灯，在我被子里翻腾了好一阵，回身冷着脸问我哪里有老鼠。铁塔一样的身形，虎视眈眈的锐利眼神，我顶着他给的威压，小声嘀咕：“就是有，现在可能跑了。”他便杵在那里，铁塔似的不说话。我干脆眼睛一闭，你不说我也不说。最终还是他先开口：“现在没有了，回你床上睡。”哦，我磨磨蹭蹭从他地铺上起来，坐到自己床边，再看着他关灯，看着他重新在地铺睡下，我狡黠一笑，再度奔向他，熟练而又迅速的挤在了他身边。又怎么了？他的声音在黑暗中炸开，我明显听出他的不耐烦，但那又怎么样？我挤得更紧一些了，紧紧的贴着他，还是怕万一老鼠又回来了呢。顾隐年一瞬沉默，随后冷冷道：“随便你。”说完便睡得一动不动的，好像再也不想理我了。我贴着他，闭上眼，嘴角弯起弧度。然而黑暗中，他却忽然开了口：“这次我正好有几天假，我们找个时间去把婚离了。”什么意思？居然要离婚？上辈子没这个事啊！我豁的一下坐起来，直视着黑暗中的他，绷着脸直接爆发：“顾隐年，你可真不是男人！”顾隐年被我骂得一懵，我一脸愤怒道：“我已经跟你结婚了，婚礼也办得热热闹闹，十里八乡的谁不知道我是你顾隐年的老婆？这才结婚多久，你就要跟我离婚？你让我往后怎么做人？”顾隐年愣了一会才道：“我可以跟外面的人说是我的原因，是我不好，那又怎么样？要遭受别人唾沫星子的还是我？我好好一个黄花闺女，莫名其妙就要变成二婚，我还能嫁得出去吗？谁还会要我？更何况你还是部队上的，别人会怎么说我？”我一顿抢白，顾隐年顿时哑口无言了。见他不说话，我也里好笑，继续道：“我不管，我既然跟你结了婚，你就得对我负责。你一年到头没几天在家的，你对我有多亏欠你没数吗？你还跟我提离？顾隐年，我告诉你，我跟你之间只能我提离婚，你没资格提。”我发作完就躺下了，背对着顾隐年，听着背后那人的沉默，我也觉得自己挺无赖的。但如果不这样，又怎么能打消他离婚的想法？哼，顾隐年，你可真是出息了，竟然提离婚了，上辈子可没这一出。一直到第二天早上，我的脸都是绷着的。吃早饭的时候，整个顾家气压都很低。尽管今早的早饭不错，因为顾隐年回来，每个人都加了个鸡蛋，也没有谁吃得很香，就连公公婆婆都不大敢出声。实在是知道我是个嫁进来这半年摔盆打碗、做天做地，脾气真的惹不起。默默吃饭的还有一个人，李志远，也就是顾隐年的儿子，但不是亲生的，是顾隐年战友的孩子。战友牺牲了，孩子没有人照顾，顾隐年就把他带了回来养。现在婴是5岁，来顾家快1年了。因为这个孩子，顾隐年原本青梅竹马的未婚妻都跟他黄了，才有了顾家一气之下高价娶了我。李志远大概知道自己是顾隐年乃至是顾家的麻烦，所以在顾家待得小心翼翼的，安安静静，很少发出声音，几乎感觉不到他的存在。上一世我很嫌弃这个孩子，对他不曾有过几天好脸色。顾隐年寄回来的奶粉、营养品、男孩穿的衣服、鞋子，我大多都拿去了娘家。
这孩子一直是穿着不合身的衣服长大的，可就是这样一个孩子，在我生病的最后那段日子来医院看我，煲了热乎乎的汤，还给我钱叫我妈，但就这点钱最后都进了侄儿口袋。我看着瘦小的志远，心里酸得很，把自己碗里的鸡蛋给了他，就这么个举动，差点吓得李志远把碗都摔了。其他人也都看着我，这真的很反常。从前的我哪里谦让过？好吃的我先吃，好东西我带回娘家，尊老爱幼什么的，在我这里不存在的。我自己也觉得突兀了，清了清嗓子说，心里闷，不想吃。李志远低着头，一点一点扒着那个鸡蛋，也不知道是不敢吃还是舍不得吃。对了，年子，你们结婚那天你走得急，回门都没去，等下吃了饭，你陪瓶子回娘家一趟。婆婆刘芬看着我的脸色，有点缓和气氛的意味。我小名就叫瓶子。顾影年扒饭扒得飞快，嗯了一声，婆婆和公公就赶紧撤了，去给我们收拾回门的东西。等我慢悠悠吃完，东西早都准备好了。我一看，4大块猪肉，1篮子鸡蛋，1只鸡，1只鸭，1尾鱼，2袋奶粉，还有2块新料子。这在70年代已经是很丰盛的礼了。刘芬对顾影年说：“你再把红包包上。”说着，还不时看看我的脸色，看我是否满意。实在是知道我是了往娘家扒拉东西的主。顾影年应了一声好，我却站出来说：“等等。”刘芬脸色一变，以为我嫌少，我先把2袋奶粉拿出来，放在一旁，说道：“这个给李志远喝，他长身体，喝奶粉好。这年头的农村，奶粉是稀罕物。”然后我从剩下的一大堆里面挑了一块肉，腌了一条鱼，交给顾影年拿着，就这些，够了。刘芬以为他看错了，瞪大了眼睛。顾影年也露出诧异的表情。走吧，我什么都没说，拉着顾影年的胳膊就走。我的家在隔壁村，得走着去。顾影年脚程快，我哪里跟得上？只要顾影年走快了，我就不走了，在原地瞪着他。他走了好长一截，才发现我没跟上，就停下来等我。等我跟上以后，再一起走。这样走走停停的，走了快2个小时才到林家。这时候的林家，奶奶还在，弟弟尚小，家里还有个二妹，比我小2岁。我一进去，家里人便十分惊喜，尤其我奶奶，招呼的最热情。只是她目光却越过我，看向身后的顾影年，在看到顾影年手里仅仅只提着一块肉和一条鱼的时候，明显眼神里暗淡了许多。顾影年最是敏锐，怎么可能感觉不到？站着便有些不自在。我将他用力一拉，把他拉得坐了下来。我奶把肉和鱼拎去灶房收拾去了。我娘便陪着我和顾影年说话，拉会家常，说我爹、二妹和我弟下地里干活去了，还没回来。然后便开始说村里的东家长西家短，提到了正题，村东头那个林大娘家，你还记得不？闺女找了个镇上的女婿，给买了一辆自行车，可气派了。我娘说的眼里放光。哦，我淡淡回应，上辈子也是有这一茬的。我娘这么说以后，我逼着顾影年给弄了张自行车票来，用顾影年给的钱，立刻给娘家添了辆自行车。我弟每天骑着到处游手好闲。我娘没得到想要的回答，愣了一笑，又笑着说，招娣差不多也要说清了，我们家里条件好些，也能说个好亲。是的，我妹叫招娣，为什么叫这个名字？不言而喻。前世我妹不到20就嫁人了，比我还嫁得好，可是换了500块钱彩礼，只不过对方是瘸子，还打人。妹妹2次怀孕，2次被打流产，因后来再生不出孩子，挨打更成了家常便饭，最终年纪轻轻就生病去世了。想到这里，我忍不住道，给二妹改个名字吧，招娣的，多不好听。我娘一愕，笑道，这都是小事，反正已经有你弟了，改就改吧。这自行车，我娘说着便看顾影年去了，这个事我到时候想办法。顾影年从善如流的要答应下来，猛然感到自己大腿被一只小手给掐住，还掐得很用力，而话头也被我接了过去，这个事挺难的，没票，我们自己还没自行车呢。我眼前不由浮现出上辈子我娘怂恿我给弟弟买车的情形，一切从现在就开始了的。现在要自行车，要手表，后来就要车，要房，要所有财产。我娘的笑容已经开始勉强了。那林大娘家怎么能弄到票？她女婿是镇上的，那你当初为啥不把我卖给镇上的，要卖给一个当兵的？当兵的穷，没本事，搞不到。我直白的呛了回去，呛得我娘脸都涨红了。卖这个字眼真的不好听。我娘变了脸，顾影年脸上也不好看了。我不动声色，我自然知道顾影年有本事，但要这些虚名干什么？上辈子我就是太爱虚名，才有求必应，才落得那样的下场。顾影年不这么想，他又开口了，虽然有点难，但是还没说完就被我又给掐住了，恨不得掐他一块肉下来那种狠。顾影年，好吧，再次闭嘴。我起身道，我去地里看看爹和二妹就回去了，家里事多。顾影年立马准备掏红包，他的大腿第3次遭殃，于是红包也没掏出来。我娘起身挽留说，吃饭再回去啊，等下你爹和招娣都要回来吃饭的。我没有留，真去地里了，跟我爹打了招呼，就把二妹叫到一边说话，这才是我这次回来的主要目的。二妹一头大汗，晒得漆黑的，可见地里的活不清。但正是农忙的时候，我弟却不见踪影。饶是第2次经历这样的人生，我心里还是堵得慌。看着瘦小的二妹，有些心痛的问道，娘是不是要跟你说亲了？二妹一愣，点点头，垂下的眼眸掩去眼里的忧伤。我握着她的手，塞给她一些钱，说别答应，这个钱你自己偷偷拿着，去买本子和笔，再看看能买到书不，买得到就买，买不到我来想办法。好好读书，要考大学。二妹简直不敢相信，瞪大眼睛看着我。考大学是来村里的城里学生今年最爱说的话题了，但这种事对于她这样的农村女孩来说，比上天摘月亮还难以想象。听我的，娘要给你说亲你，坚决要拒绝，不行你就来顾家村找我，我会给你做主。我坚定地扔下这番话，再回看在地里干活的瘦小的二妹，眼里泛起了泪光。这一次一定要改变二妹的人生。回去的路上，我朝顾影年伸出了手，顾影年看着眼前这只纤细的小手，不明所以。我冷着脸问，那个红包呢？顾影年说不出话来，因为红包在他临走的时候还是给了丈母娘了，里面有80块钱。我板着脸道，交出来。顾影年交不出来了。我说的是你身上所有的钱和工资折子，其实上辈子顾影年也是交了的。就在这次探亲结束他回不对的时候，把所有家底都交给了我。一听是交这个，顾影年立刻利索的掏口袋，把身上所有的钱都放到我手里，折子在家里没带，回去再给我。我收了钱，接着说道，顾影年，我要跟你约法3章。顾影年诧异的看着我，你常年在部队，这个家就靠我撑着，你还有个志远要养，花费大得很，所以家里的事一切都要听我的，你不得擅自做主，每用1分钱都要经过我的允许。见顾影年还在沉默，我秀气的眉毛竖起，你同不同意？同意。顾影年只要说话，一向都是这么干脆利落的，我满意了，行了，回家吧。顾影年明显松了口气，这是不追问红包的事了吧？但这口气松得早了些。顾影年娶了个做妻，这是不争的事实，即便我重生，这个做的人设始终是不会改了。走了没几步，我又开始了幺蛾子，我远远的落在了顾影年后面，瞪着已经走远的顾影年。等顾影年发现人又不见了，他如来时那样在原地等，但我并没有像之前那样跟上去，而是站在原地不动。顾影年只好往回走，我看着朝自己走来的挺拔的人，心里热热的。他长得可是真好看啊，五官俊美立体，轮廓清晰硬朗。我上辈子到底怎么瞎了眼，只喜欢那种白面书生。他站在我面前问，怎么了？我眼睛湿漉漉的，努了努嘴说，胳膊疼，走不动道了，还把胳膊上涂了红药水的地方给他看。顾影年一脸疑惑，胳膊疼和走不动道之间有什么因果关系？他也不是很明白，但还是硬着头皮道，那我走慢点。这是他能想到的唯一的解决方法。走不了，我拖长了声音跺脚，眼睛还是湿漉漉的看着他。那他也不知该怎么办了。你背我。顾影年愣住，不然抱也行。顾影年迟疑了一会儿，终于在背和抱之间选了背。我如愿趴在了他背上，感受着他坚实的肩背，不由将头靠
靠在了他肩上。我能感觉到顾影年在逃避我，虽然不知道是为什么，也许是因为我最初嫁给他时明显的嫌弃吧，但没关系，我重生回来就是来挽回的。我趴在他肩膀，更加清晰的看着他腮帮子上轻轻的胡茬，修剪利落的鬓角，还有他的耳垂。我忍不住对着他耳垂吹了口气，而后看见他的耳根子迅速红了起来。别闹！一声严厉的发号施令的呵斥，但并没有吓到我，反而在他背上笑出声。他就这样一直背着我回村。到村口的时候，遇到邻居春婶，远远看到我们就喊：年子，你们快去看看，你们家志远跟人打起来了，劝都劝不下来。顾影年一听，忙将我一放就跑了。我也急忙跟了上去，一直跑到小河边，果然看见志远和村里的大胖扭打在一起，几个大人再拉都拉不开。志远这个时候才5岁，生得瘦精精的，只有大胖一半大，但是嗷嗷叫的居然是大胖。走近了才发现，志远狠狠咬着大胖的肩膀，不管大人怎么拉，都死不松口。大胖反而因为大人的拉扯越拉越痛，嗷嗷大哭。李志远，顾影年走过去，威严一声冷喝，志远立刻松了口，在大胖的哀嚎和村民的议论声中，被顾影年拎回了家。李志远的性子骨子里是相当倔强的，哪怕自个儿也被挠得满脸都是爪子印，但就是不肯说为啥要打架。顾影年罚他站墙角撕过，志远一声不吭，老老实实回自己屋站去了，就是不说话。没站多久，村支书来请顾影年，为了村里修大坝的事，请他去商量。顾影年一走，我试着跟志远说话，但我跟志远的关系在此之前都不好，彼此不搭理，这会要破冰也得努努力才行。我端了一杯冲好的热牛奶递给他，志远看了一眼，头又转过去了，没吭声。小孩子喝奶粉好，个子长得高，你不想长高吗？比大胖还高。我把杯沿碰到他嘴边，志远犹豫了好一会儿，一口气喝干了。这就对了，以后啊，每天都要喝，知道吗？我不在的时候就自己冲。志远不知为何就红了眼，但小孩子自尊心强，转过脸把红了的眼睛藏起来。怎么了？我尽可能轻柔地问。我会走的，你不用这样。到底是孩子在倔强，在想忍住。说到这里，眼泪还是大串大串掉下来。我不知道为什么他会这么说，刚想继续问，外面响起喧哗声，大胖的娘领着一大家子人来顾家找麻烦来了。刘芬，把你家的兔崽子牵出来。眼见刘芬硬着头皮出去，我只能把志远暂时放。刘芬是个善心人，否则上辈子也会由着我做天做地。可这样一个人，怎么是一群泼妇的对手？我刚走出房门，身后志远小小的声音说了句：“你别。”我出门时就看到一群女人围着刘芬，七嘴八舌的，说了刘芬招架不住。刘芬还在陪着小新，孩子知错了，现在他正在思过呢。年子一会儿回家，会好好教育他的。但对方不答应，就是要李志远出去。我冲上前挤开那些女人，把婆婆先从人堆里捞了出来，护在身后。有事说事，该是我们的责任，我们不会逃避。我婆婆也说了，该陪陪，该教育教育，都是一个村的，抬头不见低头见，以后孩子还要在一块玩，何必闹得这么僵？大胖娘顿时跳起脚骂，谁要跟野孩子玩？我们家清清白白的孩子不跟没爹没娘的野孩子玩。我气不过，啪的一巴掌便扇了过去。我原本是想好好讲道理的，但显然这道理是讲不通了。前世志远最忌讳的便是野孩子这3个字，这一世虽然他才5岁，但早慧而敏感，野孩子这3个字对寄人篱下的他来说是扎心之痛。我站得笔直，凛然之气和顾影年如出一辙。我甚至学着顾影年眯了眯眼，怒斥野孩子。大胖娘，你给我听着，我家志远的父亲为国捐躯，壮烈牺牲，你们今天能安安稳稳在家里种地，能东家长西家短说人闲话，正是因为有千千万万志远父亲那样不畏牺牲、视死如归的战士在守卫和平，在守卫我们美好的生活。你居然骂志远野孩子，你对得起那些舍生取义的战士吗？你对得起那些仍然在保家卫国的战士吗？我告诉你，我们志远不是野孩子，他是英雄的孩子。年子连对所有战士都是他的父亲，所有军嫂都是他的娘。我大义凛然的话威慑到了大胖娘，顾家多了这么个孩子，一直也没说是烈士的后人。现在大胖娘知道了，不敢再说志远，但也被气得够呛，恼羞成怒，当即就爆发了。你是他的娘，你一个破鞋，凭什么当烈士后人的娘？婆婆刘芬听到这里，脸色都变了，死死拉住我，颤着声音求大胖娘，你别说了，我给你道歉，我等会上门去给你道歉，你别说了，求你了。我被破鞋2个字震到了，但听着这话的意思，婆婆也知道点什么。只听一声大喊从身后响起，别道歉，我没错。一个小小的身影挡在了我和刘芬前面，志远居然冲了出来，我把志远拎了回来，抱在怀里，死死按住，防止他挨这些人打。小家伙却情绪上头，在那狂叫，一人做事一人当，有种来打我，不准欺负奶奶。只是嘴上叫的凶猛，一身英雄豪气，却出师未捷身先死。顾影年不知什么时候回来了，拎着衣领子给志远拎了起来，小东西在空中脚还乱蹬，你放下我，你个怂包！你不问问他们，他们在村里都在说你婆娘什么？你不给你婆娘出气，你算什么男子汉？我顾影年婆娘是说我吗？这里面有我什么事？顾影年将李志远一扔回了家里，高大的身躯挡在我和刘芬前面，将那群闹事的女人隔在他身后，你们也都回去，别出来。他低沉的声音带着安抚人心的力量。我摇摇头，不，我想知道大胖娘要说什么。破鞋这2个字对一个农村女人来说太重太重。进去。顾影年严厉了些，是发号施令的语气，目光也变得威严起来。我犹豫着，顾影年微微蹙眉，你也要我扔进去？我终究还是转身回家。顾影年还把门关上了。李志远在屋里还对着外面喊，不准道歉，都不准道歉，谁再敢乱说，我听见一次还要打一次。和平时安静怯弱的小孩完全不一样，像被解开了封印似的，猛虎被放出来了。门外，顾影年傲然站立，目光在众人之中扫视了一圈，整个人群都不由自主往后退了一退。顾影年的威压力实在太强，但大胖娘不甘心，挺胸怒骂年子，怎么说到你痛处了，要打女人了吗？你婆娘的丑事不让说吗？村里不成文的规定，女人之间打架也好，骂架也好，男人是不能参与的，否则会被戳脊梁骨。这也是为什么他们明明知道顾影年在家还敢来闹的原因。外面大胖娘带来的那些人本来有些怵的，听了这话也不怕了，七嘴八舌嘲讽开了，就是说怎么了？说的难道不是事实？林清平本来就跟狗剩有一腿，早不清白了。狗剩都说了，林清平胸脯上有刻痣。林清平，你敢不敢露出来给大家看看，证明一下呗？年子，你别仗着你是军人就不讲理，你婆娘敢搞破鞋，别人还说不得。年子，绿帽盖顶的滋味好不好受？我愣住了。狗剩就是村里的2流子。昨天上午我馋山里的野果子，想上山摘点，没想到遇到狗剩，对我动手动脚的，吓得我拔腿就跑，摔了一大跤，直接从山坡上滚下来的，幸得一棵树挡住了，不然我得滚到山脚。这一跤我手怕掉了，滚下山的时候衣服可能也掀起来了，我当时根本没注意到，没想到竟然传出这样的流言。这个年代闭塞的乡下村子里，女人惹上这样的谣言，后果可想而知。我不知道顾影年会怎么想，会不会相信这些流言蜚语。